猜测，您怎么看呢？其实我们在确实我们也会听到一些不同的声音，但是我们首先肯定了一点，无论谁用什么样的方式来做慈善，其实我们都应该给出肯定，因为我们说在慈善是其实已经达到了一种对财富的一种认可，财富的一种境界。通过慈善，我们可以来增进我们的所谓的和谐的社会。那么更重要的一点就是说，可能这些猜测是对一些实际的情况并不是特别的了解，比如说有人会来提出一种这个是不是跟前一阶段的这个税收的这种风波。那么其实我们在这个新华的慈善基金已经准备了两年多的时间，那么这两年多的两年前其实我们开始准备，并且我们在去今后就像一公都这是基金构思和思想，都是坚持我们对我们认识。喂，唐总。哎，主持人。好，您的电话信号不太好。好，谢谢。陈发树在资本市场上的翻云覆雨的运作的财富积累呢，对于普通的老百姓而言，可能并不怎么看得明白。但是陈发树散尽千金的行动，应该说已经要人们记住了他。我想在这个时候，我们要做的不是猜测和质疑，而是应该大力的集结叫好。能捐出如此巨额的财富是大大的好事，是难得的好事。我们应该让有爱心的人您听到这些大声的喝彩，继续前行。更重要的是，陈发树的动作让我们每个人，尤其是富翁们，得以再次思考财富的意义。当然，在叫好之后，就让我们来睁大眼睛，盯住他们如何行动。您正在收看的是东方时空。备受关注的山东省冠县关闭网吧的事件呢，又有了新的进展。关闭了两个多月的网吧现在已经陆续开业了。今年的7月29日，山东省冠县对于县城全部的网吧进行了集中的整治，县城网吧几乎全部被关闭了。此举引起了很大的争议。有人认为呢，冠县打着保护未成年人的旗号将所有的网吧全部关闭，涉嫌侵犯大众的权利。也有人指出，关闭所有的网吧是一种武断的公共治理思维，是对公众权利的一种潜在的威胁，更是对公民通信和言论自由的一种极大的伤害。那么这个举措对于当地网吧的经营产生了什么样的影响？当地的政府部门又如何看待这一举措呢？我们县呀，县城里面有20多个网吧，开业情况都是怎么样啊？现在开17家子呢。你感觉到有没有一些困难了？现在都是招员工波着。啊。他现在最近这2个多月以后，最近都把那干活都撵走了以后，你再叫过来包饺。现在找到几个工人了？还差几个呀？还得差2个。总共需要几个员工啊？得3个。那能够正常开业吗？